这不是手机 PK， 这是电脑 PK。忘了，是这个小喇叭，真笨呐！落的有点多了，马上到嘉诚了，有没有家长帮我准备一个跑车、飞机、气球都可以？给我杜阳哥点个关注。我们没亮灯，把灯牌亮一下。以后我要好好培养这个号，因为这个号人气高。哦，这个号人气高。然后我杜阳哥马上就来飞马水城了，我们姊妹俩要谈点儿，可能要谈一点事儿，谈一点人生大事儿。因为我这几天比较忙，然后所以说我就跟我杜阳哥安排了一个助理，让助理给我杜阳哥好好的对接一下，看接下来我们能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哦。接下来哦，以后我大号小号我都要带货了，哥哥姐姐们，你们支不支持？支持打支持。假如说我大号带不了的，我小号带；我小号带不了的，我大号带，行不行？哥哥姐姐们，好不好？阿三打 PK 打几个嘉年华？那你的意思就是我没有嘉年华呗？你的意思是能不能不要羡慕别人，羡慕自己，羡慕自己？咱直播间有没有嘉年华？一会儿好不好？一会儿下一把加成，下一把加成。没有给这个号给3枚点关注，给3枚点个关注。这个号109.9了，就差200个粉丝就110万了。咱们首先给我的好哥哥榜1杜阳哥点关注。榜2车神哥点关注，榜3车神，哎呀，不会2号都是你的吧，车神哥啊？你要这么搞的话，你也太够义气了吧！我要回关你了。你是不是2个都是你的号呀？3妹最可爱，你觉得我可爱就行，只要不烦我就行，好不好？对，因为我要跟杜阳哥谈一个非常大的合作。杜阳哥可能要出山了，对，你们希不希望杜阳哥出山？他从去年支持我到现在。2850，杜阳哥你不要动，这个不要你动，来哥哥姐妹咱家人来散票动，我数3、2、1，需要30个眼镜，30个眼镜来，我需要30个人，一人一个眼镜来，3、2、1，眼镜大队，欢迎我抖抖人那个直接上，就现在来，30个眼镜过加成，不能光让大哥过，哥哥姐妹来，凝聚力打出来，来，30个眼镜来过加成，现在还有40秒，来哥哥姐妹，一人一个眼镜过加成，来，还差1200票，1200票，哥哥姐姐们都可以，大号小号都可以带我对，比如说大号有的时候带不了的，咱小号带一样，咱小号也能带好多，是不是哥哥姐姐们？铁粉小号都是铁粉多，来提前完成了，是不是？谢谢大家。对，咱们要让大哥大姐轻松一点，你不能一个直播间光让大哥大姐动，你光让大哥大姐动，大哥大姐她也累，是不是？来，现在加成中吗？哦，现在3倍加成中。哎呦，对面动了！哎呀，对面动了！来，哥哥姐们来，哥哥姐们，3、2、1，直接上！现在3倍加成中。你上一个眼睛就是300票，你上一个嘉年华3万加3倍9万票，来哥哥姐姐们直接干！就现在，眼镜、笔芯、气球、保时捷、飞机、抖音1号、嘉年华，有啥咱打啥！来哥哥姐们，此时此刻千分榜走起，好不好？气球、跑车、千分榜，咱们一起走起来！还差，哎呦，对面现在已经马上撵上我们了，现在是3倍加成中，3倍加成中，哥哥姐姐们，就现在此时此刻。一起搭把手，哥哥姐们，现在3倍加成中，3倍加成中，还有20秒，哥哥姐们，咱输给他真的丢人，真丢人！来，现在是散票在动，现在有没有哪位大哥大姐，哥哥姐们直接干大的？来，还有10秒钟，来，稍等一下，哥哥姐们，最后几秒钟来，3倍加成中，3倍加成中，我需要咱们家的哥哥姐们铁粉大队。直接来，就现在来，最后几秒来，直接3倍来，直接3倍，漂亮！谁说我没有大哥？谁说我直播间没有华子？公屏打一波，感谢杜阳哥，来，哥哥姐们，公屏给我打一波，感谢杜阳哥，来，必须感谢杜阳哥。我杜阳哥不出就不出，我杜阳哥一出必是精品，别让对面偷了就行，应该偷不动了，因为他一个大哥打了8万票，所以说哥姐们，我们把手按在礼物上面，他动咱就动，他不动咱就不动，咱把票省着，好不好？
公屏全力打一波，感谢多阳哥来。最后几秒钟，多阳哥真宠三妹啊！谢我欣姐。好，公屏扣一波，成功拿下。回话。好的，那个我在小号开一下播。